平均车速90。今天的信啊，落日余晖，回家了。摸着黑返回，此时正在慢慢的带上一位老司机。所谓初生牛犊不怕虎，我的火锅没牛肚。你问我今天干嘛了？好吧，事情是这样的，来看看，这是第一站，青岛动物园。哇，小熊猫，注意哈，不是小浣熊，小熊猫视野。这个我是学到真知识了。好啦好啦，他不理我。下一个，来，大熊猫古堡。就这环境，就这待遇，妥妥的事业编。我干到退休都没他现在舒服，能吃能喝，精神抖擞。千年的王八，万年的鳖，我只希望能百年。话虽难听，但表真心。希望各位财运亨通，延年益寿。所以最后上总结。